勇士之魂从未破灭，我的勇士，你终于来了。勇士之魂从未破灭，我的勇士，你终于来了。联邦的战士从不惧怕战争，为了心中守护的那份信念，死又何惧？爱情的味道是什么样？真的好想试试啊。身为王族公主，我一直想拥有和平凡人一样纯真的爱情。身为王族公主，我一直想拥有和平凡人一样纯真的爱情。为了胜利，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，哪怕是生命。有没有兴趣接受学姐的个人特别指导呢？不要太相信眼睛看到的东西，要学会用心去感悟。邪恶永远战胜不了正义。世界那么大，好想去看看，可是世界那么大，好想去看看，可是嘘，你听到了吗？魔物的吐息声好吓人呢。真的太可怕了，谁能帮帮我？
可怕了，谁能帮帮我？等我把地球戳个洞，才能找到这矿中的宝藏。让我算算，你的到来将是一个预言的开始。啊，让我算算，你的到来将是一个预言的开始。我要用我这充满怒火的剑刃，粉碎那些丑陋的灵魂。我要用我这充满怒火的剑刃，粉碎那些丑陋的灵魂。
暴风雨已经来临，释放你心中的怒火吧。君不言，军纪涣散，危害的是千千万万子民。我想，我该做点什么了。新的魔能研发已经接近尾声，也许我能拯救这个世界。我有一种预感，真正的黑暗才刚刚到来。荣耀与圣光同在，为了那些无辜的人，我愿奉献出我的所有，哪怕……愿神的荣光能够保佑所有无辜的人，我愿为此奉献我的一切。愿神的荣光能够保佑所有无辜的人，我愿为此奉献我的一切。